大家好，我是姨妈。天气变换，一不小心就容易咳嗽。今天我就用苹果和鸡蛋来分享一个新吃法，对咽炎、咳嗽都有很好的疗效。我们准备一个苹果，放入碗里，碗里放入一点水，然后加入1勺小苏打和1小勺食盐。我们用食盐和小苏打一起搓洗苹果表面，可以很好的去除苹果表面的蜡质和农药残留。大家都知道苹果的营养很丰富，我们平时都是习惯了生吃，但是不知道苹果煮熟以后再吃，不仅苹果中的营养更容易被人体吸收，而且熟吃苹果还能治疗多种的疾病。苹果清洗干净后，我们用小刀把底部的这些脏东西给清理掉。全部清理干净后，我们在它的底部切下来，再用勺子把苹果心挖出来。挖到里面可以放下一个鸡蛋就可以了。挖好后，我们把它放入一个碗里，然后把鸡蛋倒进来，再放入一点老冰糖，盖上盖子，再用牙签把盖子固定住。接着把它放入蒸锅里，盖上锅盖，开大火煮开，然后转小火蒸20分钟。时间到了，我们把它取出来。用苹果蒸出来的鸡蛋带有淡淡的苹果香味，非常的好吃。我们吃的时候要把这些东西全部吃掉。苹果鸡蛋这样吃，对咽炎、咳嗽都有不错的疗效。喜欢的朋友不妨试一下。感谢大家的点赞、关注和转发，我们下期见。